很多人说因为瑞幸太便宜，星巴克太贵了，也有很多人在说星巴克不行了。在我看来啊，这不仅仅是一场商业竞争，更是一场商业背后的文化洞察和竞争。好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上一次你走进星巴克是什么时候？那再来一个，你上一次在手机上点瑞幸又是什么时候？我身边啊就有个重度的咖啡爱好者跟我说，他说不知不觉中啊，他已经习惯了拿起手机点一杯瑞幸，很久没有去过星巴克了。如果你觉得说这只是个个例，我这里还真的有一组数据，能让我们看看真相到底如何。2024年，星巴克中国的营收大约210亿，这个数值看着还行，是吧？但是我要告诉你一个残酷的事实，过去5年，星巴克中国的营收啊，几乎一直就停滞在210亿，没有任何的增长。而它的对手瑞幸呢，从5年前的40亿直接干到了2024年的345亿，年复合增长率高达72.5%。更有意思的是啊，在过去5年啊，中国的咖啡市场大盘它已经从1364亿涨到了3133亿，翻了1倍多，年复合增长率23%。你看，这就好比啊，大家都在跑马拉松，瑞幸呢一直在用100米冲刺的速度在跑，而星巴克这位昔日的带头大哥，他几乎就是在原地踏步，不可避免的被反超了。2024年，星巴克中国卖出了7.4亿杯，瑞幸呢则是30亿杯，整整4倍的差距啊！市占率上，瑞幸也一举超越了星巴克，以28.1%的占有率，把只有16.5%的星巴克按在地上摩擦。于是，2025年的11月，星巴克中国呢开始求变了，他把自己60%的股权卖给了中国的博裕资本。很多人说这是因为瑞幸太便宜了，星巴克太贵了，也有很多人在说星巴克不行了。如果我们只看到价格战，只来讲行不行，那就看浅了。在我看来啊，这不仅仅是一场商业竞争，更是一场商业背后的文化洞察和竞争。今天咱们就一起来看看星巴克从1971到2025的这54年，用一套全新的逻辑，渴望共识和文化滴漏来彻底弄清楚星巴克过去是怎么成功的，今天又是为何陷入了困局。在正式开发星巴克的历史之前啊，我们必须先共识2个概念。不管是 LV、苹果还是星巴克，能穿越周期做成世界级品牌，其实都离不开这2个概念。那这2个概念也几乎能解释99%的消费品牌的兴衰。第一个概念，渴望共识，指的是社会大众对某项事物、文化或者身份的向往，在特定的社会阶段形成了一种共通的心理特征。说人话就是，在这个时代，集体最缺什么，最想装什么。你看，80年代我们缺社交，90年代缺身份感，现在呢我们缺松弛感。谁能代表这个缺啊，谁就拥有了渴望共识。第2个概念，文化滴漏，指的是将一种文化或者身份感知从精英群体渗透到社会大众的过程。来，说人话就是贩卖向上跃升的幻觉。品牌把社会共识的精英生活方式一打包，变成了一个几十块、几百块的商品卖给了大众，让你花点小钱买到一种我过得还不错的错觉。你看懂了吧？渴望共识是在造梦，而文化滴漏是在卖梦。星巴克过去的54年啊，其实就是一部不断的捕捉渴望共识并设计文化滴漏的教科书啊。但是这也有风险，一旦这2个环节断了，它的商业帝国就可能会崩塌。我们把时间拉回到1971年，星巴克也不是一生下来就是王者，它经历了7个关键的发展阶段，在每个阶段都是对渴望共识、文化滴漏这8个字的极致演绎。最早的星巴克跟现在咱们看到的这种连锁模式是完全2个物种。70年代的美国，所有人都在喝着难喝的速溶咖啡，星巴克偏偏不。他说我只卖手工烘焙的咖啡豆。那会儿在星巴克的人都是作家、设计师、文青。你看，这就像今天咱们的小众买手店，虽然生意不大，但极具逼格呀。这个时候啊，文化滴漏的原型已经有了，只是呢它还没有流动起来。1982年，那个关键男人霍华德·舒尔茨来了，他加入了星巴克，去了一趟意大利，在那里他看到了截然不同的咖啡场景，他被人们在咖啡馆里边聊天看报的氛围震撼了。他突然意识到说，咖啡不仅仅是一种饮料，它更是一个第3空间啊。回到美国，可惜当时星巴克的几个创始人根本听不进去，舒尔茨一气之下呢离开单干了。你看这个时候，美国社会其实已经开始向往欧洲浪漫的共识出现了，但是星巴克没有抓住，他错过了一次设计文化滴漏，并且把它实践于商业的时机。好在1987年，舒尔茨杀回来了，把当时已经经营不善的星巴克直接买下来了。这次他的天时地利人和全齐了。当时的美国什么情况啊？中产阶级天天加班，压力山大，他们太渴望一个体面、放松、有格调的地方了。这就是当时美国社会的渴望共识。
星巴克看到了这个渴望共识，他怎么做呢？他把意式咖啡这种高级货加上了舒服的沙发、暖和的灯光，这样子就一下击中了美国人的心了。你看，渴望共识、文化滴漏完美融合，星巴克直接原地起飞。接下来的15年，星巴克就是用这样一种精英生活方式把它卖到了全世界。1999年啊，星巴克正式的进入了中国。来，咱们想象一下，2000年初，你手里拿着一杯星巴克，走进一个高档写字楼，那感觉是不是走路都带风啊？这就是文化滴漏的巅峰了，只需要几十块钱，你就能买到精英生活方式的一种感觉。但是啊，步子迈大了就会出问题，星巴克也遇到了问题。开启了高速扩张之后，星巴克彻底变了。它用自动咖啡机取代了咖啡师的手艺，店里甚至开始卖起了三明治，那股迷人的咖啡香味彻底从店里没有了，全部都是快餐味儿。高端咖啡一下子变成了高价快餐。你看，这个时候大众寄托在他身上的那种渴望共识就开始慢慢的崩塌了。再加上2008年的金融危机，大家的钱包都瘪了，越来越少人还会愿意去为那虚无缥缈的一点逼格而买单了。还是得舒尔茨啊，2008年他回归星巴克，重新担任 CEO， 他就干了一件极其硬核的事儿，全美7天100家店全部停业1天，专门来培训怎么做咖啡。你可以把它理解为重新回归初心。舒尔茨砍掉了低效门店，重新回归了咖啡的核心，并且强调道德采购。你别说这一波他又对了，他重新对齐了当时社会渴望的真实品质和初心。于是星巴克又稳稳当当的走了10年。故事讲到这儿，转折点要来了。为什么这套星巴克玩了快50年的招数，在中国突然就不灵了呢？是咖啡不好喝了吗？是服务变不好了吗？还真都不是。套用我们的2个概念，是中国的渴望共识变天了，而星巴克还没有意识到。过去20多年，星巴克在中国的增长逻辑是喝星巴克等于更接近向往的生活。可是你看今天中国社会的渴望共识是什么？大家从向上追求转向了务实生活，从轻奢的仪式感转向了效率和性价比。星巴克主要受众的那帮年轻人，现在内心的 OS 是：别跟我谈情怀，我要的是早八续命，我要的是9块9的快乐。当瑞幸、库迪、Manner 把店开到了写字楼下，去充分满足这些年轻人的渴望共识的时候，他们甚至只留下一个外卖窗口。当咖啡在中国变成了一种极低成本就能获得的大众饮料的时候，星巴克还在干嘛？还在讲第三空间，还在讲体验，这就很明显的出现了和客户的感知错位。所以在今天中国的年轻人眼里，坐在星巴克里并不能让我觉得自己是个精英，反而会觉得我可能是个冤大头。曾经的精英滤镜碎了，文化滴漏的水管被彻底堵死了。所以星巴克在中国遇到的根本就不是经营危机，而是文化失效危机。星巴克的基本盘还在，所以它过去5年都能保持210亿的营收，但是它没有增长盘。中国过去咖啡市场5年快速增长都被瑞幸们抢走了，星巴克那可真是一点都没捞着。因为它赖以生存的那个渴望共识，大家都想装一下，都想慢下来的时代，在中国暂时的过去了。说到这儿，星巴克卖身跟中国的博弈资本其实就是想自救。他得真正找到懂中国的人，去重新寻找现在的中国人到底渴望什么。只有当星巴克再次找到了中国人新的渴望共识，并且创造出来新的文化滴漏，它的增长盘才能真正的再活起来。你看，这个我们所有做品牌的朋友也有一个巨大的启示：没有什么是永恒的。看看这2个概念的8个字：渴望共识，文化滴漏。如果此刻你的品牌还在增长，那一定是踩中了时代的渴望共识，你在被时代推着走。但是如果你的品牌开始增长停滞，甚至下滑，很大可能是跟这个时代脱节了。走出去看一看这个时代和人，去找到新的渴望共识。回到文化，看清情境，重新对齐。谁能真正读懂文化，谁才能真正活得久。好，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对你有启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。行诺家文化进化论，我们下个商业案例见。